你走吧，别找我了。点击不明。乖乖，你回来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中午饭吃了吗？我没吃，以后不要再送。你知道你很烦我吗？今天从了，所以你就想找我聊聊天。哎呀，大半夜又熬夜，不是毛林成，你有病啊！大半夜不睡觉，我打电话。没有小黑了。你喝多了？我没喝多。你在哪儿呢？喂，王立成，王立成。